活天天，好运连连。2张2张，来一个，哎，再来一个，哎，这牌好，打大不打小，8条。哎，小牌演的杠啊！哟好，哎，中坡，杠右边不是，慢一点，来一个，打啥来啥，来啥打啥。说吧，右边，懂了，不进吗？故意的，我跟你说，牌品不好。你怎么牌品这么差，大哥？打8来9，杠，你不因为牌品人家没那个。行了，气死了！你看你用猛牌，什么好牌值得你？要不？我刚打那个要我也不给你5条。我也不用。杠，轮他，一送3万， 2杠，我得3杠，我得3杠。我的天哟，7、8、9年年有，都打了了。 1000万， 2万，万无一失。来一个，哇、这牌好，这牌妙，这牌好的，呱呱叫3条。 6名，吼吼吼， 7条，姐，哎，7万， 5名， 3名，哦，杠一个，啊，真香！北风杠，呼呼吹来哪一张？5条，还有3，那3名3万，来一个，把铜， 3条6条，你看看他也这样，我没素质。没素质。7名要不要？杠要你不要他必须。不玩了，这2个人， 3名，你，我还没负责6万，杠8条，弄一副人名吗？给我打麻将。来一个，4万，红总，我换5名。我都能办4不回来。哎，想想，那得对上了是吧？我想妈妈，想回家。哎，哦，这牌好，亲妈都不认，我都懵。那你狠，你打麻将，6打的什么呀？要想麻将打得好，必须心稳又手狠。4万，人3名。人差不多。哟，5牌杠，西风杠，哎，你一杠我一杠，长江后浪推前浪，给我抹一张呀，没点眼力见。去，臭手。把铜，干嘛？红龙丸只有一个黄来的。了，黄你数。6啊，2名，东莞。哎，那已经了。哎，6名，呼不呼？ 5名， 8名。差一点。哎。